数显智能双风扇帽，内置空调制冷，蓝牙音箱 ，FM 收音机，前后风扇采用高功率电机，大尺寸扇叶，前后风扇可独立6档调节，内置纳米制冷，高转换效率，延长使用时间，强力降温。长按空调开关开启，长按蓝牙开关开启蓝牙模式。手机端找到智能帽子，点击连接配对手机，即可播放手机音乐或接打电话。短按蓝牙收音可切换为收音模式，长按切换键可自动搜台存储。内置大容量锂电池，可持久续航。室内使用充电器充电，充电时可显示电量百分比。顶部中有大功率太阳能板，户外有太阳的地方就可充电，可通过转换线给手机充电。秒变充电宝，国标4点内衬，可单手旋钮调节大小。